Hello， 大家好，我是吴老师。这个视频是要分享给大家看如何在 Google Classroom 批改学生的练习。为了制作这个视频，我在 Google Classroom 设立了一个新的课室，然后在 Classwork 这里我给了一个 assignment， 然后也通过我老婆的户口上载了这个功课，总共有六个例子。我上载了三种文件，第一个是用 Microsoft Word 的文件，第二个是 PDF， 第三个是照片的格式 JPEG， 然后我把同样的文件重复两次，以便底下做示范的时候使用。首先呢，最简单的批改方式呢，就是使用平板电脑或者是手机，因为它可以直接的在学生的功课上绘画。好，示范给大家看看。好，先给大家知道这个户口呢跟电脑的户口是同步的，所以我们先去到吴老师的课室，然后在这里点击刚才我们的 assignment， 同样的我们来到这个学生的功课。好，在右上角这里呢就有一个 edit 的笔，点击过后我们就可以使用手来绘画，但是如果是要书写的话，手指可能会比较粗，然后因此我也准备了一支，在网购买了一支便宜的这个触屏笔，这触屏笔并不贵，然后在书写方面就会比较轻松。这种批改方式呢，它是同步的，然后如果我们按了 save，在这学生的功课这里最下面它就会出现一个 edited， 就是刚才我们 save 的 file。 那我们试看打开第二个 PDF 的格式，这个是 PDF 的格式，同样的我们按这一支笔，然后我们也可以更改，在下方这里我们可以选颜色，比如说红色，然后按 save， 按了 save 过后它又会出现这个 edited PDF 的。然后我们打开 JPEG， 这个是学生的功课，我拿来做例子，同样的我们选择这支笔，然后我们就可以批改，然后一样的我们按 save， 点击 save 过后呢，它会出现 edited 的 photo， 这个就是它的 file。 如果使用平板来进行批改的话还能被接受，因为平板的荧幕会比较大，但如果老师没有平板然后要用手机来进行批改的话，荧幕就会比较小。在这个情况下，我就建议老师是使用电脑来进行批改。如果老师要以手写的方式在电脑进行批改的话，我们就必须用到第三方的软件，比如说 BookHub 或者是 Kami。 以那个方法进行批改的话，它就像使用手机或者是平板的方式，当你按 save 过后呢，它会出现新的这个文件，那你 return 给学生的时候，学生就会看得到你老师储存或者是 edit 过的那个文件。那今天我就不打算示范给大家看如何使用第三方的软件，今天想要教大家一个更加方便更加快速的批改方法，那就是使用 Google Drive。 首先我们在 Google 搜索 Google Drive Download， 然后点击 Enter 过后呢，我们选择 Download Google Drive。 今天想要教大家另一个方法，就是让你的电脑和 Google Drive 同步。来到 Backup and Sync 这里，我们 Download，选择 Agree and Download， 然后点击这个安装。好，安装完毕。这个 Backup and Sync 呢，它会花一点时间自动打开，如果它没有打开的话，大家可以来到 Search 这里，然后找 Backup， 然后就是这个 Backup and Sync from Google， 这个就是刚才我们安装的软件。打开过后呢，可以看到这个小窗口 Get Started，
在这里输入大家的 MOE 户口，然后输入密码，好，登录过后，接下来的步骤非常非常的重要，大家一定要留意。这一个步骤呢，就是将你电脑的所有文件上载到 Google Drive， 然后如果你选择了上载过后呢，你的电脑就会自动的将所有的档案储存到你的 Google Drive， 然后这一个是很费流量的，所以大家必须把这个勾去掉，然后按 Next， 按 Got It， 然后在这里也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大家一定要留意好，不要按错 Synchronize everything in my drive， 就是将你 Google Drive 里所有的东西下载到你的电脑，这个是非常耗流量而且非常的耗空间哦，所以我们只是选择 Synchronize only these folders。 在这之前我们先回到浏览器的 Google Drive， 好，来到网页版的 Google Drive， 每当我们在 Google Classroom 分发 assignment 的时候呢，在 Google Drive 这里就会出现一个新的 folder， 比如说刚才在我的吴老师的课室，我已经分发了一个 assignment 叫做如何批改，当有学生上载功课的时候，他就会有一个文件夹，然后里面储存的就是所有学生上载的文件。那刚才我们用手机或者是平板进行批改过后 save 的那个档案呢，它就会出现在 my drive 这里，这个 edited。 那老师如果是使用Kami 或者是 DocHub 进行批改的方式，然后按 Save 过后呢，它也是储存在这里。大家必须先认清楚这个路径，来到 Google Drive， 然后 Classroom， 然后选择课室，然后选择 Assignment 的 Folder。大家清楚过后，我们就回到刚才的桌面版的 Google Drive。如果选择 Select All， 就是将所有的文件夹都下载到你的电脑。然后这个是我们不要的，点击 Google Classroom， 然后去到刚才我们的课室，然后选择刚才我们的 folder， 这样一来呢，就是只是把这一个文件夹下载到我们的电脑，我们可以选择按 Start， 大家必须小心的选择哦，按 Start 过后呢，它就会马上的开始下载，然后它会花一点时间下载，它会将你 Google Drive 里的第一页的文件下载，然后 folder 里面呢，就是只下载你选择的 folder， 就是刚才我们选择的那个课室的 folder。 下载完毕过后，我们可以在桌面这里打开这个 Google Drive 的 folder， 然后在 folder 呢，只是下载了你选择的 folder， 在这里我选择了 Classroom，然后一切我们在电脑进行的更改呢，它都会 update 到我们的 Google Drive。 那如果老师在刚才的步骤选择错误的话，我们要如何更改呢？去到右下角这个 Backup and Synchronize 这里，点击右上角的这个 Setting， 然后选择 Preferences， 打开过后它就会回到刚才我们的那一个步骤，然后在这里我们去到第二个 Google Drive，如果 Google Classroom 显示的文件大小你能接受的话，你可以选择整个 Google Classroom， 然后按 OK， 它就会把整个 Google Classroom 的 folder， 包括里面所有的课室都下载到你的电脑。如果是你的电脑空间允许的话，可以这样做，但如果是你要选择课室的话，你就可以一个一个的选，你可以 Undick Classroom， 然后选择你要的课室，然后按 OK， 它就会下载你要的课室。然后这些 file 呢，其实是储存在我们电脑的，但当我们进行批改或者是进行编辑过后，它会自动的更新到我们的 Google Drive。 我们来示范一下，我们在电脑里面打开 My Work Folder 2， 当你双击打开，它是使用你电脑里面的软件打开，然后如果是要进行编辑的话， JPEG 的方式我们可以 right click， 然后用 pin 来打开，选择 edit， 然后如果太大的话可以 zoom out， 然后在这里选择铅笔，然后选择铅笔的 size，
然后选择颜色，然后就可以进行批改。如果太幼的话还可以变粗。好，批改过后呢，我们只需要按 save， 按了 save， 它就会把这个 file 储存到刚才我们电脑里面的那个 file， 然后这个 file update 过后呢，它就会更新到 Google Drive。 然后我们回到刚才我们 Google Classroom， 这一个就是 My Work Photo 2， 它还没有 refresh， 我们点击键盘的 F5 来 refresh。好， refresh 过后呢，我们选择刚才 My Work Photo 2， 这一个就是刚才我们已经 edit 了的照片。回到我们刚才电脑的 folder， 接下来我们使用 My Work PDF 2 进行批改示范。在这里呢，我会使用 Microsoft Edge 来进行批改，然后我选择 Draw， 选择颜色，然后进行批改。批改过后呢，我按 save， 当我储存过后，同样的它就会将这一个文件储存在电脑，然后更新到 Google Drive， 按 F5 refresh， 然后选择 My Work PDF 2。 好，这一个就是刚才我们在电脑进行批改的 PDF。我们再回到我们电脑的 folder， 最后一个就是 Microsoft Word， My Work Microsoft Word 2， right click open， 因为它这一个是 Microsoft Word 的文件，然后我们就可以使用 Microsoft Word 来打开。然后在这里呢，想示范给大家看如何使用绘板来在 Microsoft Word 批改。首先我们必须带出这个笔的快键，如果大家的电脑没有这一个的话，我们可以去到 File， 然后选择 Option， 然后选择 Customize Ribbon， 选择 Customize Ribbon 过后，在 Popular Commands 里选择 Tool Tabs， 然后在下方这里找到 Ink Tools， 然后选择 Pens， 然后按 Add， 按 Add 了过后按 OK， 那你按 OK 呢，它就会出现在 File 的这一个工具栏，按 OK， 它就出现在这个 Pens 了。原来之前我已经把它带出来了，如果要把它去掉的话，我们同样的去到 Files OptionCustomize Ribbon， 然后在这里选择一个 Pens， 然后按 Remove， 按 OK， 它就会把你选择的去掉。在 Pens 里我们就可以打开它的工具栏，然后选择颜色，然后进行批改，然后按 Save。 Save 了过后呢，它就会把这个 File Update 然后更新到我们的 Google Drive，按 F5 refresh， refresh 过后我们选择 My Work Microsoft Word 2， 然后大家就可以看到刚才所更改的文件，然后就可以输入学生的分数，然后按 return。 只要你的电脑有适合你用的软件，你就可以使用那个软件来进行批改。然后当你储存了你批改的文件，它就会把它更新到 Google Drive， 然后在 Google Classroom 那里你只需要给分数，然后就可以 return 给学生了。这个方法是不是更加的简单呢？希望大家会喜欢。如果你有遇到什么问题的话，你可以在下方留言。如果你喜欢这影片，请给我点个赞，如果你还没有订阅，请订阅，谢谢大家，拜拜。